伫台湾冷冻空调展望关怀协会牵线之下，国际知名电机公司特别捐赠八台厨师机来予南投特殊教育学校。29号早起，伫校内举办捐赠仪式，借着这设备，希望提供身心障碍囡仔有更加舒适学习环境，避免予校内的黑屋、白屋两间特殊教室内面的电子器材，袂因为湿气来造成故障甲失真。可以用一样颜色的，它其实会人会 match 的。南投特殊教育学校开了几百万打造的黑屋白屋教室，主要是透过环境的设计和调整，让学生感觉放轻松，可以来疏解他们的压力。因为这两间教室内面有不少电子器材，需要透过厨师机来维护。业者听到学校的需求，29号早起特别捐赠了八台厨师机。我们有这个多感官教室的黑屋跟白屋，以及物理治疗室、职能治疗室等等。但是这些专业教师当中，他通常就是需要24小时开冷气来做厨师。那今天他刚好有这个机缘，那我们三菱电机提供的是非常高档的这样子的一个厨师，而且是变频的这个部分。那湿度到达一定的这个室内的湿度之后，它会自动的断电，所以它可以维持我们的治疗教室当中一个一定的湿度。姚文杰理事长经过他的引介，就是说我们在南投县这边的特殊教育的学校需要一部分的厨师机的这个部分的一个需求那我们也基于企业社会的这个责任这个部分的一个公益，所以我们这一次特地到南投来捐赠这个厨师机。我们这个企业社会责任的活动，其实我们是持续不断在做。今年在做的话，第一个是针对 IT 相关的人才的育成，我们所谓的 APP 设计的一个竞赛活动也在台中这边做一个举办。那另外也针对我们台湾的濒临绝种的动物穿山甲捐赠这个费用来做这部分的一个保护。那将来有机会，我们也应该会持续的在这个部分尽到社会的一个责任。在台湾冷冻空调展望关怀协会的牵线之下，唔那解决学校多年来的问题，协会嘛表示未来将会继续送爱到偏乡，帮助有需要的民众。那我们关怀协会呢，它持续在针对弱势、针对特别需要的孩子，包括像三电器，我们希望能够把资源投射到你需要的地方。太多资源的地方，其实你投注给他是锦上添花，没有意义的。但是很多地方，尤其像偏乡，尤其像我们特教，或者是说像信义的山上、南投的山上、花东地区，事实上很多资源是非常的不平均的。那我们希望能够结合企业，结合有心的各方善众。企业和公益团体共同发挥爱心，关怀身心障碍学生，学校是相当感谢，也希望将来有更多善心人士、企业和团体都会当做回来帮助身心障碍囡仔。记者陈世昌报道。